有美国媒体宣称，中俄海军目前的实力还有未来短时间内的实力相加，仍然不及美国海军，需要继续追赶。此种说法是否属实？中俄海军联合体对比美国海军究竟还有多大差距？有具体差在哪儿？话不多说，这就来详细了解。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最近这2天，中俄海军2021年度的大规模海上联合军演是军迷们最关注的军情之一。相较于过去以往的中俄联合海上军演而言，今年度的海上联合军演有着舰队规模大、整体实力强、参演舰艇先进程度达到了新高的诸多特点。尤其是中国海军055型驱逐舰首舰南昌舰是首次参加这种与外军联合的远洋大规模联合军演，对于锤炼中国海军大型水面主力舰艇部队的高端战力，有着非常重要且积极的实际意义。然而，也就是在中俄海军联合军演进行的如火如荼之时，有美国媒体却公然自信发声表示，即便是把中国与俄罗斯海军的全部实力相加在一起，也仍然不及美国海军的实力强大，要落后于美国海军。同时，此份报告还表示，应该要离间中俄，破坏中俄合作关系，只需解除对中俄的制裁，即可轻易达成这一目标。据美媒消息，美国民间智库兰德公司日前发表了一份最新的公开报告。该份报告中指出，中俄两国海军在本次联合军演中展现出了强大的实力，但是相对而言，中俄海军力量的总和虽强，却仍然无法超越美国海军。在即将到来的2022年，还将保持追赶美国海军的情况，而不是直接超越美国海军。另外，美国空军官方媒体《空军时报》也报道了兰德智库的这份报告，并且引述了其中关于中俄关系的详细分析解释。撰写报告的作者认为，中俄两国目前的关系其实是一种务实的合作关系，这种关系的基础是出于共同对抗美国的需要。如果想要破坏中俄两国的这种合作关系，美国联邦政府可以考虑联合整个西方世界，减少对中俄两国的制裁。俄罗斯可能会因此寻求与美国和欧洲建立更牢固的关系，中俄两国的关系将会渐行渐远，日渐衰弱，直至走向分崩离析。但对于该提议被执行到位的可能性，撰写报告的作者也承认，就目前的情况来看，此种提议在美国乃至整个西方世界被接受的可能性其实并不大。兰德智库搞出来的这份报告关键内容可以归纳为2点：一是关于中俄海军总量相加无法超越美国海军这事儿；二是关于以美国为首的西方世界离间破坏中俄关系这点。虎妞先给大家来分析第一个。首先，目前中俄两国海军的现状是，俄罗斯海军拥有技术指标媲美，甚至部分领先于美国海军的强大水下核潜艇部队。当今世界上许多涉及到核潜艇部队的技术，都是俄罗斯独一无二掌握着的。譬如说，水下潜射高超音速导弹的独门绝活，这是俄罗斯海军在今年才最新多次试射成功，正式确认已经掌握这项能力，并开始普及到一线战备值班部队的一项强大技术。高超音速导弹的威力不必多说，大家都懂。这是目前世界上最新潮、技术最尖端、综合战力最强的战术进攻型武器之一，可对海上、水面大型作战舰艇及陆上地面目标造成沉重迅猛的打击，并且导弹飞行速度极快，可达10马赫以上，极难拦截。俄罗斯海军的攻击型核潜艇部队本就以携带大量的潜射导弹，堪称水下移动导弹基地著称，现在又拥有了这么一项强大的新技术，说是如虎添翼也不足为过。更何况俄海军还拥有着波塞冬无人潜航器，这种近似超远程核鱼雷的独门利器，只需一发即可掀起滔天海啸，毁灭整支舰队乃至整座海军基地。今天的俄罗斯海军虽然不比苏联红海军，但是这水下核潜艇部队的强大战力却是一点都不虚的。到了中国海军这边，最为强大的自然就是常规水面舰艇部队。经过这些年来的下饺子积攒，中国海军的常规水面舰艇部队实力已经达到了一个十分惊人的程度。辽宁号、山东号、075、055这一类主力大舰接连不断，多年积攒下来，已经拥有全世界范围内仅次于美国海军的综合实力。而在水下核潜艇部队这块，确实是咱中国海军的短板。
不得不承认，在此方面做的不如美俄海军这样的老牌核潜艇强国出色，未来还需要假以时日继续大力发展才行。不过前面咱提到过，俄罗斯海军的长处恰好就是水下核潜艇部队，水面舰艇不太行，中俄海军刚好能够实现互补，联合在一起就是一支实力强劲、没有太大弱点的联合海军。中俄海军的实力相加，是否能超越美国海军？略有遗憾的答案是，确实暂时还有差距。美国专家撰写的这报告还真就说的没错，最大的差距无他，归根结底还是在航母这块。美国海军那现役11艘的庞大核动力航母舰队实在是令人望而兴叹。中国海军在建和现役的航母满打满算也就3艘，未来几年之内也不会比这更多。而俄罗斯海军的库兹涅佐夫号航母到现在还没修好，造新航母更是有点过于天方夜谭。在可见的将来，中俄海军要想在航母这一块做到超越美国海军，主要还是得看咱中国的。至于美专家提到的另一点，也就是离间中俄关系这块，其实有点太过于小瞧俄罗斯，更小瞧中国了。俄罗斯总统普京和俄外长拉夫罗夫等政要曾不止一次地强调，表示西方不断试图离间破坏中俄关系，但俄罗斯能认清这种用心险恶行为和其后长期久远的利害关系，任何试图给中俄关系打蝎子的阴谋都不会得逞。暂且不说美专家在报告里提出的解除对中俄制裁之办法，在西方不大可能被接受。就算是接受了，在过去可没少被西方坑，都吃过大亏的中俄两国，也必定会吃一堑长一智。同样的错误不能再犯第二次，与西方走得太过接近，无异于与虎谋皮，那铁定是迟早要被坑的。毕竟西方一开始就动机不良，没安好心。这种简单直白的道理，中俄两国都懂，也都亲身经历过，有惨痛的教训。也正如俄罗斯总统普京所说，当下的中俄关系和互信程度正处在历史最高点，并且仍在继续上扬。在这里还是奉劝那些想要离间破坏中俄关系的人省省，狼子野心的阴谋必然不会得逞。